神奇的鸟儿。传说它的羽毛丰满后会朝南飞翔，只为让天火将羽毛点燃，然后带回火种。也有传说，这种鸟是神鸟，体内蕴含着无穷的精力，成千上万只集聚一起，湖水成为一片烈焰蒸腾的火海。更有人说，它同传说中的凤凰一样，是经烈火焚烧后从灰烬中重生，这就是火烈鸟，全身火红色。当成千上万的火烈鸟同时起飞，耀眼的红色可与夕阳争辉。昨日，摄影爱好者郭元清在石河子市北湖拍到疑似火烈鸟照片，随后中科院新疆生态与地理研究所鸟类专家马明确定，这是一只突访新疆的火烈鸟。